同学们好，我们上一讲介绍了关于营销计划，尤其是介绍了营销计划编制的这种程序和编制的这种步骤。那么了解了营销计划之后，在我们营销计划中最关键的一个环节就是确定我们营销的目标，同时呢要能够把这个目标分解下去，这是极为重要的环节。那么怎么确定这个营销目标，这是实际上众多企业家们所困惑的一个大问题。当然你看每一个企业都会有这个目标，但这个目标的确定却不一样，有的是拍脑袋确定的目标，有的是通过大量的调查分析最后确定的目标，有的是按照什么模型分析趋势预测出来的目标等等。所以这个目标的确定往往呢不是简单的拍脑袋确定的目标，它要通过一系列的活动过程确定这个目标。那么所以我们要做市场营销，必须明确营销的目标，所以它是我们具体营销活动的具体的实现，也是我们整个营销是否成功的关键。那么营销目标是在一定的时间内，在分析了营销现状和预测未来机会和威胁的基础之上来确定的，在关键的营销领域里完成的任务的清晰简洁的这种书面的陈述，是我们的营销目标。但营销目标在我们的营销计划中很简短，因为我们的明年的销售要实现10个亿，这是一个很简单的目标。我们的市场占有率要达到 1%， 我们的市场增长要达到 10% 等等，这都是一些具体的目标。但有的呢是财务性目标，有的是销售性目标，但这些目标具有几个共同的特点。第一个特点呢，就是我们企业的目标必须不是抽象的，而是对行动的一种承诺，是实现企业的一种战略性的一种投入。所以这是目标必须是具体的，而不是抽象的。第二呢，我们说企业的目标必须是可操作性的，必须能够转化成具体的小目标和具体的工作安排的。你比如说你的销售的目标10个亿，我说具体的5个产品，一个产品卖多少能够分解下去，一个地区分解多少，一个那么相应的客户市场能分解怎么样，是能够把你的目标分解掉，能够转化成具体的小目标和我们具体的工作安排。再呢就是企业的目标呢，必须是各种资源和努力呢能够集中起来，它必须能够为企业的各种目标找到基本的目标，一遍把我们的营销人员啦、资金啦、物资啦等等集中起来。所以我们说营销的目标应该是具体的目标。当然营销目标具体包括了这样3大类的目标，一类我们称为叫财务性目标，像不同的企业采用的不同的财务目标，一般来说可以采用这样几种指标来衡量的。第一个是销售额，在营销活动过程中你的销售额度或者是销售量，这是一个最基本的目标。第二呢就是销售毛利率和投资回报率，大多数企业对这种投资回报率或者是销售的毛利率有一个很强烈的要求，因为你企业要赚钱的，那么你的毛利率是我们控制的一个很重要的方面。因为营销它控制不了总的纯利润，因为还有其他的经营问题、税收问题等等，但从营销的这个角度，你的毛利率是可以考核和控制的。第三就是怎么做收支的平衡，你不能说卖出去10万块钱你花去20万块，那么怎么样收支平衡，做到我们的销售有计划的进行，我们的回款也能够循序渐进的回来，这样呢收支的平衡，适当的盈余，达到我们的目标利润率。所以财务性目标有这样经常的几点。第二点，我们营销活动过程中经常遇到的是客户目标。因为大家知道我们在营销活动过程中要想增加我们的销量有2大途径，要么新市场不断的开拓，要么老市场能够维护得更好。那一般来说我们客户的这种维护和增加，最重要的要靠增加客户的满意度，还有一块呢我们新市场开发的这种力度，这2块可能很重要。基于这种情况，我们说顾客的目标一般要把握住这样4个方面，一个是开发客户量，
第二呢，老客户的维持，我们最重要的就是客户流失率不能超过多少。那么有的好多新市场的开发，客户增长率应该达到多大？还有2个我们说基于我们企业客户管理中需要解决的2个问题，一个是顾客满意度达到多少，还有一个呢叫顾客的忠诚度应该达到什么样的水平，这也是我们经常做到的客户目标。当然企业经常关注的还是营销活动的目标，营销人员应该为各种营销活动设置一定的目标，你比如销售数量，这就是一个营销活动的目标，市场占有率也是我们的销售活动目标，新产品的开发，还有呢订单完成率往往是一种任务目标，还有顾客的购买行为，刺激顾客购买等等，这也是我们营销活动的一些目标。那么我们刚才介绍了这么多目标，那么制定这些目标的时候要把握住几点原则，一个是目标应该清晰简明，第二呢就目标应该以时间明确可以衡量为原则，第3点就是目标必须与其的总体目标相一致，再一个呢目标应该有挑战性，我们过去说跳一跳追桃子，但这个挑战性的目标还要能实现，就是努力能够实现的这种目标，目标定得过低没有刺激性，那如果目标定得太高呢，大家觉得跳着也追不出来这个桃子，可能就放弃了。所以这个目标既要有挑战性，还要有可实现性，这是很重要的几个原则。这一点呢，就是在确定我们营销目标的时候要把握这样几步，一个是呢检讨我们的销售目标，就是了解我们的销售目标是否制定的是否合理，然后呢这个检讨目标市场，就检查我们的目标市场，讨论我们的目标市场制定的是否合适，然后呢分析我们当今的问题点在哪里，我们的机会点有哪些，这就是说抓住机会避免问题，然后呢再列出我们制定这个目标的这种理由，这是我们确定营销目标的基本的步骤。当然确定的方法有很多，有的是成本和利用驱动的这种类型，我们的成本达到多少，我们的利润要实现怎么样，我们为了保证这个利润或者是确保这个成本必须达到什么样的销售，这是一种要成本和利用驱动型的确定目标。还有一种呢简单类比，那么根据情况简单的做一些类比，当然可以同行业的类比啦，同类产品的类比啦等等。还有呢分析推导，通过我们的分析推导来确定这个目标。那么在确定了这种目标之后，很重要的一点要把目标分解下去，就你不能分解目标的话，我们是很难实现我们真正的营销活动。所以营销任务的分解在我们整个营销管理中是极为重要也是极为困难的。那么营销它有这样几条意义，一个是营销计划对我们业务的这种内容的要求是总体性的，那只能把这个分解下去之后转化成我们每一个部门甚至每一个营销人员的这种具体的要求。这样呢，要想我们持续推动计划的执行呢，既要使我们营销人员能够及时看到实施的效果，从而提高这种积极性，这也需要我们把任务分解掉。还有呢是将营销的任务分解，可以使营销人员准确的领会重点，在不同的推广阶段都能朝着既定的目标去努力。任务很大，如果不分解的话，大家可能就觉得一个总体目标很难实现，但是如果分解掉之后，可能大家能够相对来说感觉到啊，这个任务还是能够实现的。另外呢，营销计划评估的时间跨度不能过长，否则的话就无法把握我们工作的开展。你比如做一个年度目标，如果不按照季度和月度进行简单的这种分解的话，你可能到年底再说，那可能就是失去了我们计划和控制的这种能力。那么一般来说，我们营销任务分解的时候要把握住这样几个方面，一个就是按照时间来分解的，你比如周计划、月计划、季计划，这是把一个年度的任务分解成按月、按季、按周这样的一种分解。第二种常见的是按照不同的销售区域来分解，还有呢按照计划的不同的阶段，那么你比如按照市场的发展阶段，我们导入期怎么办，成长期怎么办，成熟期怎么办，衰退期怎么办，
这是按照产品生命周期的阶段来进行，也可以按照我们销售的季节来进行，淡季怎么做，旺季怎么做。当然还有一种呢，就是计划产品分解，这是最常用的。我们一个企业生产多类产品，按产品的类别，按产品的销量，按产品的新老程度等等，这样去分解。当然我们也有好多企业可以是按照营销渠道，我直接销售渠道做多少，那么我间接销售渠道批发是多少，代理是多少，这样的按照营销的渠道来去分解的。当然分解的方法有很多，刚才是分解的路径，分解的方法呢，我想同学们可以看看书。这一块呢，我们经常介绍的 WBS 的这种分解方法，所以 WBS 的方法就是工作分解结构法。那么还有呢，就是呢我们常见的诸级承接分解法，也称 DOIM 的这种方法。所谓诸级承接分解呢，就是在工作流程方面采取诸级分解的方式，将营销计划和任务落实到各级组织和相应的人员，这是我们常见的这种方法。当然还有呢，我们说其他的一些传统的方法，从上到下的分解，还有呢从下到上的接受，这样的综合的分解方法。所以营销任务的分解过程其实是一个领导层和基层进行不断沟通讨价还价的过程，也是一个企业管理能力控制能力的一个综合体现。所以我们看一个企业它的任务是否能够合理的分解，这就是决定了这个企业它的营销管理的水平如何。